有没有发现一个特别奇怪的现象？同一条鱼养在小鱼缸里，1年也长不了多大，可它一旦被放进大池塘，几个月就蹿个儿。环境一变，鱼就变。人也一样，你每天泡在什么样的水里，你就会长成什么样的鱼。你身边站着什么人，你就会被熏成什么样的味道。这不是鸡汤，这是一条很残忍的现实规律。我再说一个扎心的说法，你的水平就是你最常接触的那5个人的平均值。你仔细品一品，你身边最亲近的5个人，他们的收入加起来除以5，那就是你的现状。他们的眼界，他们对世界的看法，他们每天聊的话题，那就是你每天在吸收的营养。你天天跟他们泡在一起，你怎么可能跳得出去？人这种东西最怕的就是习惯，你在什么环境里待久了，你就会觉得这一切都是正常的。你觉得身边的人都在混日子，那混日子就变成了正常。你觉得身边的人都在抱怨，那抱怨就变成了正常。你觉得身边的人都在认命，那认命就变成了正常。你连不正常这3个字都忘了怎么写，这才是最可怕的。温水煮青蛙，青蛙到死都不知道水温是怎么升上去的。人也一样，你被平庸的日常慢慢煮着，等你反应过来的时候，你已经跳不动了。所以今天我们就聊一个问题，为什么跟认知水平高的人相处会对你产生巨大的影响，甚至可以说这会直接改写你的人生剧本。老话说得好，跟着苍蝇找厕所，跟着蜜蜂找花朵，跟着千万赚百万，跟着乞丐会要饭，话糙理不糙。你往哪个群体的堆里扎，你就会被那个群体的规则同化。认知这个东西你看不见摸不着，但它每天都在替你做决定。你找什么工作，你嫁什么人，你买不买房，你敢不敢辞职，你把时间花在哪里，你晚上睡觉之前脑子里想的是什么，全是你认知的投影。而认知不是你脑子里凭空长出来的，它是你身边的人一点一点喂给你的。接下来我用3个维度给你掰开了揉碎了讲，你会发现原来差距是这样拉开的。你会发现原来身边的人才是你真正的风水。这个话题特别重要，建议你先点个订阅收藏起来，等你不忙的时候再翻出来听一遍，一定会给你不一样的启发。先说第1个维度，思维方式。普通人看到的是现象，高认知的人看到的是本质。同样一场大雨，普通人在骂天气，高认知的人已经在准备雨伞了。同样一个项目，普通人张嘴就问，这能行吗？高认知的人已经拆解完了，他想的是这件事的本质到底是什么，他到底解决了谁的什么问题，为什么是现在做，能不能换个路径做。你看，同一件事，2个人脑子里跑的画面完全不一样。普通人看事情只看最外面那一层皮，高认知的人看事情直接往骨头缝里钻。我给你举个例子，2个人同时被老板骂了一顿，普通人回家发脾气，觉得老板针对我，世界对我不公平，越想越委屈，越想越生气，一晚上没睡好。高认知的人会在心里过一遍，老板为什么发火，是我哪一步没做到位，这个需求背后真正的诉求是什么，下次我怎么调整，我怎么避免以后再犯。你看，同样挨骂，一个人被情绪拖走了，一个人把挨骂变成了爬梯子，差距就是这么来的。再举一个例子，一个行业突然不景气了，普通人慌得不行，到处问怎么办，要不要转行，是不是天塌了。高认知的人反而冷静了，他知道每一次危机都在重新洗牌，别人恐惧的时候，机会反而浮出来了，别人撤退的时候，正好是布局的时候。这不是玄学，这是认知水平决定的视角。你站在1楼，你看到的是垃圾，你站在20楼，你看到的是风景，而你身边高认知的人，就是那个带你坐电梯的人。
你跟高认知的人相处，你最大的收获不是他教了你什么具体的方法，而是你亲眼看到，原来同一件事还可以这样想，原来难题还可以这样拆，原来答案不止一个，原来困住我的那个死局，在别人眼里就是个活口。这个就叫破框。人最贵的能力就是破框的能力，而破框往往是被身边人刺激出来的。你天天听一个人怎么拆解问题，你的脑子也会慢慢长出它的结构。你天天听一个人怎么分析局势，你的眼睛也会慢慢变得锋利。这就是潜移默化，你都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变的，但你就是变了。再说深一层，思维方式的分水岭还藏在问问题上。普通人遇到麻烦，第一句话是什么？怎么办？谁能帮我？这怎么可能？为什么偏偏是我？高认知的人呢？他们开口就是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件事会变成这样？为什么我之前没发现？为什么同样的事别人能做好，我不行？这背后的规律是什么？你看，普通人急着要答案，高认知的人急着找原因。答案只能解决眼前，原因才能解决以后。普通人天天在救火，高认知的人天天在拆火源。你跟高认知的人待久了，你会发现一个特别神奇的变化。你慢慢也不着急要答案了，你开始愿意多问几个为什么了，你开始享受把一件事想透的感觉了。这个变化就叫开窍。人一旦开窍，就像打通了任督二脉。以前觉得天大的事，现在看一眼就明白了。以前觉得走不通的路，现在绕两下就通了。而这个开窍的开关，往往不在书里，不在课里，就在你身边的人身上。书里的道理是死的，你身边那个人怎么活，才是活的。他面对烂事的时候怎么处理，他面对诱惑的时候怎么选择，他面对未知的时候怎么下手。你看一眼，你就懂了。这个懂，比你看100本书都管用。还有一个更狠的差别，归因方式。普通人遇到坏事，第一反应是怪外界，怪老板，怪市场，怪出身，怪运气，怪时代。反正千错万错，不是我的错。高认知的人呢，他们先找自己。这件事里，我能控制的份额是多少？我能改进的空间在哪里？下次遇到同样的局面，我能不能赢回来？你发现没有？普通人把力量花在推卸上，高认知的人把力量花在升级上。一个人怪天怪地，他就永远是个受害者；一个人反求诸己，他就慢慢变成了掌控者。你跟高认知的人相处，最震撼的一点就是，你发现他们从来不抱怨，不是他们运气好，遇不到烂事，是他们把抱怨的时间全部拿去解决问题了。时间一长，你就不好意思抱怨了。你一张嘴想骂街，脑海里就浮现出那张永远平静的脸。你会觉得羞愧，这个羞愧就是成长。我再补一个思维上的变化，叫时间感。普通人的脑子里只有今天，高认知的人脑子里装着5年后、10年后。普通人做一件事，只看今天爽不爽。高认知的人做一件事，先问这件事放到5年后，还值不值得做。你跟高认知的人待久了，你会慢慢开始习惯延迟满足，你会愿意为了一个长远的目标，忍住眼前的诱惑。你会开始算账，算时间账，算精力账，算情感账。普通人从来不这么算，所以他们总是被眼前的小便宜牵着走。高认知的人为什么能忍住？因为他们看得见终局。跟一个看得见终局的人在一起，你的目光也会慢慢变长。你不再为明天的鸡毛蒜皮焦虑，你开始为5年后的自己布局。这个变化很多人一辈子都没有发生过，但你只要被一个高认知的人点过一次，你就再也忘不了那种通透的感觉。再说第二个维度，行为习惯。普通人把时间当成消费品，高认知的人把时间当成生产资料。你跟低能量的人在一起，你听到最多的是什么？累死了，没办法，
凑合过吧，差不多行了，混一天算一天。这些话像水一样，天天泡着你，你慢慢就信了，你慢慢就软了，你慢慢就觉得人生嘛，不就是这么回事。可你跟高认知的人在一起呢，你听到的是，我今天又学了一个新东西，我昨晚想通了一个问题，这件事卡住了，我换个角度试试，我发现了一个特别好的方法。他们在干嘛？他们在不停地往前拱，他们像一台台永动机，不需要别人推，自己就能转。你说你跟这样的人在一起，你还好意思躺着吗？有些时候，改变一个人的从来不是说教，而是对比。你亲眼看到一个跟你差不多起点的人，每天早上5点起床学习，晚上10点还在复盘，周末还在见人，还在充电，你还好意思刷3个小时短视频吗？你还好意思说自己没时间吗？你还好意思说命运不公平吗？高认知的人很少跟你讲大道理，他们只是在你面前活成了一种状态，这种状态本身就是最猛的教育。我给你讲一个行为习惯里最要命的东西，叫标准感。普通人做事追求的是差不多得了，稿子写完了，能交就行，方案做出来了，能过就行，日子过下去了，能活就行。高认知的人呢，他们对自己狠得吓人，他们会反复打磨，会一遍一遍推翻重来。他们会问自己，这已经是最好的了吗？还有没有更优的解？你身边要是有这么一个人，你一开始会烦他，你觉得他有病，你觉得他太较真，后来你会慢慢被他逼疯，再后来你会发现自己也变了。你交出去的东西，自己那关过不去了，你开始嫌自己敷衍了。你想糊弄的时候，心里有个声音会冒出来，那个人要是看到你这样，会怎么说？你看，这就是标准感的传染，他不靠讲，靠近。你在那个人的气场里泡久了，你的下限就被他抬高了，而你一旦尝过把一件事做到极致的爽感，你就再也回不到凑合的境界了。心理学上有个词叫镜像神经元，说白了呢，人看到别人做什么，自己脑子里的某个部分就会被激活。你想模仿他，你跟自律的人在一起，你会不自觉地挺直腰杆；你跟散漫的人在一起，你会不自觉地瘫在沙发上。这不是意志力的问题，这是环境在替你编程。所以你看，很多普通人也想努力，可他的环境里全是劝他躺平的人。他想起来，身边有100只手往下摁他。而高认知的人呢，他身边全是往前跑的人。他不想跑，都有人拽他。这就是圈子的力量。我记得有一个比喻特别妙，人就像一部手机，你的出身是出厂设置，你的教育是预装软件，而你身边的人是你每天在下载的应用。你天天下载焦虑，你的手机就会卡死；你天天下载成长，你的手机就会越用越顺。最后你会发现，你的人生体验完全取决于你允许谁走进你的后台。这个比喻，你品，你细品。还有一点特别容易被忽略，那就是身体语言高认知的人，走路是带风的，眼神是定住的，说话是不慌不忙的。你跟这样的人走在一起，你会不自觉地挺起胸膛。可你跟一个整天唉声叹气的人走在一起呢，你会不自觉地驼背，你会不自觉地放慢脚步，你会不自觉地变得丧气。人的身体是会模仿的，而身体一旦模仿了，情绪就跟着走了。情绪一旦跟着走了，命运就跟着变了。所以你看，交往的本质就是一种高频的物理接触。它的频率高，它就拽着你往上走；它的频率低，它就拉着你往下坠。你以为是你在决定跟谁交朋友，其实是你的未来在替你做决定。你靠近高认知的人，是因为你内心深处还不想认命，这就是你自救的信号。我还想说说习惯里的另一个细节，关于学习。普通人学习是3天打鱼，2天晒网；
买了一本书，翻了几页就吃灰，报了一个课，听了一节就放弃。高认知的人呢，他们把学习当成呼吸一样自然，他们不是不累，而是他们已经把学习变成了习惯，一天不学，浑身难受。你天天跟这样的人混，你会慢慢发现，原来学习不是苦差事，原来知道一个新概念，比买一件新衣服还让人上瘾，原来脑子转起来的感觉是那么爽。这就是高认知的人带给你的另一个改变，他们让你重新定义快乐。以前你觉得快乐是吃喝玩乐，后来你发现，真正的快乐是破解了一个难题，是看懂了一个规律，是今天比昨天又聪明了一点点。这种快乐更持久，更踏实，更容易积累。你跟高认知的人相处，你的人生会自动切换到一个新的频道。你不再追求短平快的刺激，你开始追求长线的充实感。这种改变一旦发生，你就再也无法忍受空虚的娱乐了。你会觉得那些东西像水一样淡。这叫什么？这叫品味的升级。品味的升级比收入的升级更珍贵，因为收入可能跌回去，但一个人的品味一旦上去了，就摔不下来了。所以，当你身边出现一个高认知的人，你一定要珍惜，因为他可能无意间就帮你把品味拉高了一个档次。你要知道，这个档次，很多人一辈子都上不去。再说第三个维度，决策选择。普通人盯着眼前那1亩3分地，高认知的人盯着5年以后。你说人生是由什么决定的？不是努力，不是运气，是一个又一个的选择，而选择的质量直接由认知决定。普通人选什么？选轻松的，选舒服的，选马上有回报的。高认知的人呢，他们选难的，选吃亏的，选短期看不到收益但长期价值巨大的。举个例子，2个年轻人同时拿到2份工作，一份工资高但没成长，一份工资低但能学东西。普通人选了前者，因为他觉得钱拿到手里才是真的。高认知的人选了后者，因为他知道能力长在身上才是真资产。5年以后你再看看，前一个人还在原地，甚至因为行业变化，工资不涨反降，后一个人可能已经跳了好几个台阶了。这就是时间的复利。普通人连复利这2个字都懒得想，高认知的人天天在计算自己的成长曲线。再举个例子，遇到冲突，普通人第一反应是争对错，高认知的人第一反应是看利弊。争对错，你赢了道理，输了关系；看利弊，你让了一步，赢了长远。这个就叫格局。格局这个词听着虚，实际上特别具体，它就是你看问题的时间长度。你只看今天，你的格局就是1天。你能看10年，没有什么事能真正吓到你。而你身边那些高认知的人，他们就是你的望远镜。你看不清的地方，他们帮你指一下；你不敢做的决定，他们帮你捋一遍。这不是说你要依赖他们做决定，而是说他们会提高你对选择的敏感度。你会开始问自己，这个选择10年以后，我还会觉得它对吗？这个问题，普通人一辈子都不会问，但只要你开始问了，你就已经不一样了。说到决策，我还想讲一个更深的东西，叫风险观。普通人面对机会，第一反应是我输了怎么办？高认知的人面对机会，第一反应是我最大会亏多少？这个亏我扛不扛得住？如果扛得住，那就干。你看，普通人怕输，所以永远不玩；高认知的人算赔率，所以稳稳的玩。慢慢的，普通人越来越怕，机会越来越远，高认知的人越来越敢。资源越滚越大，这个差距是怎么来的？是被身边人带出来的。你跟一个怕输的人在一起，你看到的是他错过了一个又一个风口，你会心慌；你跟一个敢出手的人在一起，你看到的是他把每一次失败都当成学费，你会手痒。
你会想，我也试试。这个想试试的冲动，就是高认知的人送给你最贵重的礼物，因为普通人一辈子就死在不敢试3个字上。还有一个决策特别容易被忽略，就是消费。普通人买东西看的是价格，高认知的人买东西看的是价值。普通人把钱花在吃喝玩乐上，花完就没了。高认知的人把钱花在体验上，花在学习上，花在链接优秀的人上。你知道吗？所有的高认知圈子本质都是花钱买来的信息差。一顿饭，普通人吃的是味道，高认知的人吃的是交流。一节课，普通人嫌贵，高认知的人知道那是别人踩了无数坑总结出来的捷径。你跟高认知的人待久了，你的消费观会变，你会开始心疼乱花钱的时间，心疼被浪费掉的注意力，你会开始把钱花在能长本事的刀刃上。这个变化看似细微，其实是你财富腾飞的起点。我再补一个角度，婚姻和伴侣。你这一生最重要的决策之一，就是选谁当你的合伙人。普通人选伴侣，看脸，看条件，看对方有没有房。高认知的人选伴侣，看对方的心智水平，看2个人在一起是不是互相成全。为什么要聊这个？因为婚姻是最大的环境。你每天跟谁睡一张床，跟谁吃1日3餐，跟谁分享你的喜怒哀乐，这个人就是重塑你也压垮你的人。一个认知高的伴侣，会在你低谷的时候拖你一把，会在你膨胀的时候点你一下，会在你迷茫的时候说一句别怕，我信你。而一个认知低的伴侣，只会在你失败的时候冷冷地补一刀。你看，我早说你不行。同样的婚姻，一个把你拖起来，一个把你拖下去。所以你看，跟认知高的人相处，影响的从来不只是朋友关系，它影响的是你人生的每一个毛孔。你吃饭，你睡觉，你赚钱，你爱一个人，全都被影响着。我再往深挖一层，决策的背后，其实是一个人的价值观排序。普通人排序，排的是钱，是面子，是一时的舒服。高认知的人排序，排的是成长，是长期价值，是内心的平静。你跟高认知的人在一起，你会慢慢被他们排序的方式感染。你会开始问自己，我到底要什么？是别人眼里的成功，还是自己心里的踏实？是赚快钱然后焦虑，还是慢慢变富然后从容？这个问题一旦开始在脑子里转，你就回不去了。因为你会意识到，原来人生是可以设计的，原来主动权一直在我手里，原来我以前所谓的命不好，其实只是选择太随便。高认知的人，他们不替你做选择，但他们让你看到，人生真的有另一种活法。这种示范的力量，比任何道理都大。你见过光，你就不会再满足于黑暗；你见过从容，你就不会再羡慕慌张；你见过高手怎么下棋，你就知道以前自己是在乱走。这就是为什么跟高认知的人相处会影响你一生，因为他们改变了你的参照系。参照系一变，你的整个人生坐标就全部变了。以前你觉得月入过万就很好了，后来你发现原来有人可以一边玩一边把钱赚了。以前你觉得35岁就被淘汰，后来你发现原来有人40岁才迎来黄金起点。以前你觉得普通人没背景没资源，只能认命，后来你发现原来有人就是从泥坑里爬出来，活得光芒万丈。你看，高认知的人，他们不给你答案，他们给你打开一扇又一扇窗户，每一扇窗户外面都站着一种新的可能性。你看了越多可能性，你就越不想回到原来的墙角里。这才是影响你一生的真正原因，不是他教了你什么，而是他让你看见，人生不该只有你原来以为的那一种样子。好了，3个维度讲完了，我给你收个尾。其实聊到最后，我想重新定义一下相处这2个字。
很多人以为跟高认知的人相处就是要攀关系、混圈子、加微信。错了，真正的相处不是你认识他，而是他的思维模型在你脑子里扎了根，是你遇到事情的时候耳边会响起他说过的话，是你想放弃的时候脑子里会浮现他咬牙坚持的样子。这才是相处。相处不是名片上的名字，而是你脑子里的操作系统。你被他影响过，你就再也没办法回到原来那个蠢蠢的自己了。这就是为什么认知高的人会影响你的一生，因为他们给你打开的那扇门，你一旦进去过，你就再也回不去了，就再也看不上那些低质量的快乐了，就再也忍受不了浑浑噩噩的日子了。你就像一块被擦亮的玻璃，脏东西挂不住了。所以，如果你想改变，先别急着报课，先别急着买书，你先做一件事，主动靠近那些比你厉害的人，哪怕你会紧张，哪怕你会自卑，哪怕你觉得自己不配，你也要硬着头皮去靠近。因为人只能活成自己见过的样子，你见过的天花板越高，你的底线就越高。我给你3个具体的动作。第一，把你手机里那些整天抱怨的群能退就退。第二，去参加一些高能量、高认知的线下活动，哪怕你坐在角落里只听不说。第三，找到一个你佩服的人，帮人家做点事，哪怕打杂，哪怕免费。你在高手身边待1年，胜过你自己瞎琢磨10年。这句话你记住，早晚你会回来谢我。我再给你加一个提醒，靠近高认知的人，不是让你去讨好他，不是让你去拍马屁，不是让你去索取资源，而是让你去观察他，学习他，模仿他。观察他怎么思考，学习他怎么做事，模仿他怎么判断。你要像一块海绵一样待在他身边，吸收他的思维碎片。你要知道，高认知的人最讨厌一种人，就是伸手党。什么叫伸手党？就是你一上来就问，能不能带我赚钱，能不能给我介绍资源，能不能把答案直接告诉我。这种人，高认知的人会躲得远远的。你要换一种姿态，你要带着问题去，带着思考去。你要让他觉得你是一个值得帮助的人，你要让他看到你的成长潜力，你要让他觉得帮你这件事是有价值的。因为高认知的人时间非常贵，他不会把时间浪费在一个不上进的人身上。你要证明你值得。怎么证明？用行动证明。他给你推荐一本书，你真的去读；他给你提一个建议，你真的去改；他给你指一个方向，你真的去试。你每执行一次，你在他的世界里就多了1分分量。慢慢的，他会愿意多跟你讲几句，慢慢的，你们之间就产生了真正的连接。这个连接才是你人生翻盘的引信。记住，高手不喜欢听好话，高手喜欢看行动。你要用行动去敲门，而不是用嘴巴去敲门。你要用结果去证明自己，而不是用热情去感动自己。这个道理越早懂，你越少走弯路。最后送你一句话，认知的差距从来不在于智商，而在于你每天听谁说话，看谁做事，跟谁在一起。你的圈子就是你的命，你选圈子就是选命。而命这个东西从来不是天定的，是你自己一步一步走出来的。别等了，从现在开始，去靠近那个让你眼前一亮的人，去靠近那个让你紧张又兴奋的人，去靠近那个让你觉得自己还差得远的人。因为正是这些人才能带你看见更大的世界。你本来就不该待在井底，你只是太久没抬头了。抬头看看，那些人已经在山顶等你了，你还不上去吗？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条内容对你有用，希望你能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转发给你身边那个正在迷茫的朋友。我会持续在这里陪你一起提升认知，一起往山顶走。我们下一条不见不散。